一个星期啊，这个早上来。啥？20块钱，这价钱，我抽了这东西。我可以，20块到价贵啊，这天都不便宜，这里也看日子，200块钱。哎，这个虎皮那个啊？这个虎皮那个名是叫个啥子？那个书名？虎斑雀吗？还是啥玩意儿？啊？叫虎斑雀吗？斑雀。虎斑雀。你想站着看？啊，这两跟这两放进去不会打架是吧？不着放的，这两个可以。点赞。他吃的啥这东西？啥嘛？那啥饲料。专门给他买饲料吗？我没找着嘞。这